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球场。今天呢，要来做一个非常的怀旧的单元。各位，不说你们可能不知道，其实我呢，在国小的成绩是非常的好的哦，不是我在自夸，好不好？我今天特地带了我找到的几本奖状哦，要来给各位看一下。那为什么要看这些东西呢？等一下再跟你们讲。刚刚说到回忆篇嘛，当然就是要回忆一下自己的国小生活啊、那我有一个系列呢，叫做英雄的小学时光，它大概是两三年才出一集，因为我一直在想要怎么把它介绍的比较好一点。今天呢，也可以算是一个番外篇啦，好不好？首先来，基本上呢，每一个学期哦，你只要达到就是你的目标，比如说我们每次的期中考，不是期中考，那是什么？月考，那时候叫月考。基本上月考呢，老师就帮你定你这一学期该达到的分数，国英字数，老师就帮你定什么啊，95 95 95 95，或者说你上次已经95 95 95 95了，这一次就给你定100 100 100 100。那如果你有达到目标的话呢，学校就发奖状给你。来，各位看一下我大概有几张，每一页都是两面啦齁啊，每一张应该就是一个学期吧，我在想，所以基本上每一次呢都有拿到齁、都有拿到。这个是寒假作业制作认证奖。然后以前国小的时候呢，大家都是在前五名哦，93学年度第一学期哦，第一次评量班上的第四名。接下来呢是合唱团的全国合唱团的国小甲组第二名。那时候呢，我就觉得唱歌还蛮好玩的。好，又是一张第四名哦，哇，对，第四名特别有渊源哦。反正那个时候呢，就拿了很多各式各样的奖啊，什么植物小书制作认真啊，这个我最印象深刻。各位看一下，这个奖的名义上呢叫做五月五庆端午的民俗活动合作教育奖。那其实这个奖呢，基本上就在比画画哦。那个时候呢，主题是龙舟，然后我一直找不到我那张作品了，我那张作品真的是看有没有办法找出来哦，找不到了，找不到了。那个时候呢，其实我的画是比较天马行空的，我的龙舟呢根本就不像龙舟哦，画的是一种感觉，所以我的龙舟呢基本上那个龙头也不像龙，好吗？身体呢就是每个人都在做不同的事情，哦，好想把它找出来哦。但是班上呢真的有画的很像龙舟，栩栩如生，然后就是大家很卖力那样子的图，他们都落选了啊，我当选，为什么呢？这个就要说到国小的人缘吧，哦，其实我觉得这张应该是人缘奖了。那时候就是班上要选出你们这一班代表的作品出去比赛嘛。那个时候呢，往往是男生里面画的最好的，所以全班的男生都投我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挟持着一种人数的优势，有没有？我就被推出去了。其实我那时候是有点拍谁的，因为我自认为没有画的像其他人那么好，所以就得了这张龙舟的奖状了，蛮莫名其妙的。那个时候呢，只要有得奖，就会跟那个学校的校长啊、老师还有同学哦一起拍照。这个很多个人隐私啊，我就不给你们看了哦。哇塞，超怀念的。哈哈哈哈哈！我找到了，我找到了。哦，我真的会笑死了。我先把我的个子先遮一下啊、哦。太屌了，太屌了，这是国小二年级的时候的事情了。各位可以看到这个龙呢，完全不像龙，好不好？然后整个龙舟队呢，明明是该划船的地方哦，却没有人在划啊。一个负责站在后面打嘴炮，这边喊加油，然后另外一个是打鼓。得奖了，开玩笑啊，得奖了啦。那个时候好像拿佳作吧，我记得。其实我非常认同《鲁冰花》这部电影里面的一句话，你要画得像，那你就去拍照就好了嘛，对不对？最重要的是把你当时那种内心的画面把它画出来。我那时候心里的划龙舟就是长这样子。好了，该回忆的部分呢，回忆完了，接下来就要进入今天的真正的重头戏了。这个是我们那一届的毕业证书哦，给各位看一下，这一张不得了了。当然，我记得我那时候呢是以第四名的成绩毕业的哦。那这张呢，虽然是写副议长哦，就是副议长奖啦。那实际上呢，在14年前哦，因为那个时候台南县还没有升格嘛，县市也还没合并，所以那时候的第一名呢就是县长奖，台南县的县长奖。第二名呢是校长奖哦。第三名呢就是议长，第四名就是副议长。接下来呢，第五名才是市长哦。哦，你们要搞清楚这一点。那个时候呢，好像叫什么市啊？永康市。那个时候呢，我其实一直被灌输就是说市长奖比较好嘛，所以那个时候我还蛮抱不平的。什么副议长奖啊？就还有一个副哦，看了就不是很顺眼。不过呢，长大就释怀了啦。毕竟呢，第四名毕业就是货真价实。那个时候呢，我拿到了一张东西，噔噔，麦当劳好学生奖状。喂、欸，这一张超屌的！我跟你们讲，这一张可以干嘛？这一张呢，就是说，林英雄同学在校表现优异啊，麦当劳与你分享喜悦啊，特颁此状以资鼓励。那鼓什么励呢？你就可以换到一杯小杯可乐啊，那上面写的
但是比较遗憾的是呢，这一张的使用期限呢是民国1994年6月30日，现在呢是109年了嘛，已经过了15年了。这一张奖状我留了15年，啊，应该说这一张兑换券呢我留了15年，到底还能不能用？今天就是来实测这个啊，麦当劳好学生奖状。其实我觉得只要在柜台呢把这张拿出去啊，那个羞耻度已经到一个极限了。好啦，那今天影片呢，同时呢也是要唤起大家的回忆啊，不知道你们小时候呢有没有拿过什么奇葩的奖状啊，或者说像这种兑换券还没有换的啊，都欢迎到我的 IG 跟我分享啊，我就把你放到现实动态，好不好？给大家看一看。好，就是这样子啊。所以今天的影片下半段呢，我就来实测到底能不能换。那为了不要造成麦当劳的困扰，毕竟也是很多人排队嘛，我会挑一个冷门时段，大概也就是下午的3点左右吧，哦，就是没有什么人的时段，我来去问看看到底能不能换到这杯小杯可乐。虽然说这张的价值呢已经超过这个小杯可乐，不过我就是很好奇到底还能不能换。好，我们就事不宜迟，出发吧， Let's go。 好了各位，得花了，没办法了，开车去，现在第一关呢我就是要用那个得来速。一开始呢，我就先跟他点一杯中杯可乐，然后两个冰旋风啊，冰旋风是我们要吃的啦。然后呢，要结账的时候，我就拿出我那张好学生奖状哦，我就跟他说：“哎、欸，这可不可以换一下？看着办，好不好？”我们来看一下啊、哦，他应该会去问经理啊，对，然后问值班经理，然后接下来就看经理的临场反应了，才会说：“哦，这过期了，我们好，这次退给你。”因为中杯可乐大概价值多少钱啊？中杯可乐30几块而已啊，我卖差了，这一次能不能用30几块？换一个好感度，就看这里啊，没有利益上的纠葛，我是想要单纯看一下，到底能不能换呢、啊？你要点大杯可乐，大杯可乐那就没有啊，不是大杯的、啊，中杯的、啊，它这上面写中杯的哦，没有小杯而已耶、啊，小杯才10几块，小杯可乐哎，尴尬了吗？欢迎光临，需要来份西藏式的双牛芝士黑堡吗？不用，我要用甜心卡，是那个冰旋风，然后配蛋卷冰淇淋，奥利奥口味吗？对，然后再一杯，单点一杯小杯可乐，好，这样就好，谢谢。小姐，先生有在做 VIP 卡吗？不用，好，那麻烦我下窗口，谢谢你。好，谢谢。来了。83块钱。好，那我想要问一个事情哦，就是我在家有找到这个，它可以换一杯小杯可乐，这有办法吗？稍等我一下哦。这大概是15年前的东西，有点难是吧？这个不行就算了，没关系，就这个我不知道该怎么说，还是你要不要到下个柜台再跟他问看看，好不好？好 ，OK。我这边先帮你结账。好 OK。因为这个我也不太确定，83。好，谢谢你。院长，你下窗口。好，谢谢。哇，尴尬了一下下，尴尬了一下下了，好尴尬。现在来到第二关了。你好。好，谢谢。那个，我想要请问一下，这张有办法用吗？好。那大概是15年前的东西。它上面是写换一杯小杯可乐，我想要来问看看而已。等一下。好，他去问经理，他去问经理，他不会拿一杯可乐出来？你还好，不知道，不知道。我是好学生奖状呀。好 ，OK， 没关系，谢谢。可是他这样言下之意就是，如果没过期的话是可以换的。对。实测结束。我刚其实有抱有那么一点点希望，你知道吗？哇，实测结束了。好了，各位，其实呢，麦当劳是有重视这件问题的。他刚才去问了很多人，我们也等了一段时间，就是说他上面的日期哦，没有过期的话，好像是可以换的哦。就他照他那样讲的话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重点是，我麦当劳好学生呢，麦当劳好学生过了15年，我变好大人了嘛，好大人就没办法换哦，好不好？好大学生，好大学生没办法换哦。可是你去柜台直接找有经理。不要啦，我没办法了，我觉得好尴尬，我尴尬病快发作了。我光是刚刚这边，我就觉得我有点 OK。我要是在柜台站那边说，我好学生呢，你不要，我要一杯小杯可乐，我看我可能会上爆料公司。来这样，好了，各位，今天实测结果如下啊、所以你手头呢啊、手边有那个好学生奖状了，可以不用换了，好不好？就把它留着当做你的回忆吧。好了，那我们就老样子交给你们了 ，See you。